药炖的中药香与臭豆腐搭配在一起，味道相当独特，让不少人一吃就难忘。新北乌来山上有间铁皮屋餐厅，卖的就是这种特别的药炖臭豆腐。汤头用多种中药材炖煮而成，让臭豆腐吃起来软绵不油腻，还能尝到麻辣中药酱汁的温和甘甜。另外，这里的牛肉面也是一大特色，汤头带有淡淡中药和牛肉油脂香气，牛肉嫩中带 Q， 肉汁饱满，让人一吃上瘾。尽管外头飘着绵绵细雨，新北乌来山上这座不起眼的铁皮屋，人潮还是接连不断。早期它的臭豆腐也很有名，很好吃。然后它的那个牛肉排骨面是我最喜欢的面，然后跟它的汤头都还不错。然后一进来这边看，真的是世外桃源，风景很优很美。它本来是一个路边摊，很好吃，那一阵子就消失了。就找不到，我们喜欢来这边屋来泡汤。突然间看到一个白色小屋，要进来吃吃看。终于找到那个小发财车的主人。欣赏景色之余，还能品尝美食，其中的药炖臭豆腐可是必点人气。好吃的关键在于这臭豆腐的汤汁可是融合了多种中药材熬煮。那这个是当归然后草果、豆蔻、甘草、红枣、龙眼、茴香，那我会把它打成粉，然后加在比如说牛肉高汤里面啊，然后药炖臭豆腐啦。磨成粉的中药材加上洋葱、特制麻辣酱一起熬煮成麻辣中药酱汁，而在臭豆腐身上搓动，是为了让它更容易入味。接着放上洋葱、红黄椒和素肉丝，再用特调酱汁增添风味。那我也是用我的独门的那个酱汁，淋在上面，然后拿去炖。那炖出来味道就是会让客人喜欢了。热乎乎的药炖臭豆腐一上桌，浓浓药材香气扑鼻而来，豆腐吸饱酱汁，相当水嫩，吃来绵软不油腻，还能尝到麻辣中药酱汁的温和甘甜。臭到极点就变香，对不对？极香。然后你吃了享那个香味呢，就好像吃榴莲的感觉一样哈。那它的臭豆腐，它用心都蒸到透，因为你不够透的话呢，豆吃起来就不够那种爽口。那是它的臭豆腐，它搭配的配料、佐料都刚刚好。掌厨的陈昌家过去在军中待了31年，士官长退伍，会跑来做油汤生意，其实是受了父亲的影响。那我父亲也是做了35年才退伍，所以他是军官，我是士官。他退伍之后也是一样从事餐饮，所以我的厨艺也是跟他就我爸妈有被他们感染到。刚开始他开着小发财车卖臭豆腐，跑遍乌来和七张，从路边慢慢累积出口碑。那他就说：“士官长，你现在在哪边摆啊？”我说：“我在哪边摆。”我说：“你可以过来。”后来就过来了。然后过一阵子又离开那个地方，然后他又打电话：“士官长，你又到哪边去了？”他说：“你还真的是神龙长手不见尾啊，就是这样子，感觉就是好像要吃还真的不容易啦。”后来小发财车落地生根，成了铁皮屋餐厅。陈昌家在这里卖起家传的眷村味，尤其这碗充满妈妈味的牛肉面，也是许多客人必点名单。那每个家庭都有自己的一道拿手的绝活。那我们妈妈她煮的牛肉面是大家公认好吃的。那我开了一家店之后，我想说，我妈妈那个味道我要把它找回来。陈昌家选用澳洲牛肋条，肉质软 Q 又带点嚼劲，特别适合炖煮。切完之后拿去汆烫，汆烫完之后再炒过，炒过之后再拿去炖。那炖好之后就直接摆在那个牛肉高汤里面。再起油锅爆香姜蒜、豆瓣和中药粉，连同牛肉和酱料一起炒出香气。像现在只是着色而已，炖过之后它就味道就进去了。
炒过的牛肉加进高汤炖煮入味，再煮一把白面，就成了一碗鲜香诱人的牛肉面。汤头带有淡淡中药和牛肉油脂香气，卤到入味的牛肉嫩中带 Q， 肉汁饱满，不会过于油腻。外观第一眼感觉很大碗，然后汤头有中药味道，很好喝，然后肉是入口即化，蛮好吃的。它的药膳的香味，它不是酱油味，它不是单纯只有酱油味，因为很多就是坊间牛肉面都只有酱油味，要不然就用辣味去盖过很多的那个真正的牛肉味。它是有药膳跟牛肉的香气是同时并存的。让客人难忘的料理还有这费工的排骨。新鲜猪排要先敲打去筋，断筋后的排骨加进中药粉和酱油腌渍入味，再一一裹粉下油锅炸到金黄，炸到一身金黄耀眼的排骨，光看就相当诱人。老一辈的，他们吃过的东西，那我们小时候也吃过，觉得那个味道其实会怀念呐。但是我们小时候吃的是把排骨炸好的排骨放在汤头里面，这样子又有面可以吃，又有排骨可以吃，还有一个很不错的汤头，就是一举三得。炸排骨浸泡在高汤里，吸饱满满汤汁，扎实的肉块吃来咸香，搭配面条一起入口，相当有饱足感。那它的排骨呢，用古早的做法，那因为我们想起童年最爱吃那种排骨炸排骨，所以它的香醇，然后它的肉质呢又很 Q， 那所以说肉跟面跟汤搭配起来，就是一个很完美的一碗汤面。因为开店其实是个很不容易的一个学问，那就是因为我们在军中历练了这么多，再苦的环境也待过。我的特色就是少盐、少油、少糖，就是然后比较健康，啊吃起来会比较清淡，但清淡中不外乎还有味道，就让人家有怀念的味道，所以吃过之后就会觉得，我下次还要来吃。记忆里的眷村味虽然不是什么山珍海味，却是他永远都忘不了的味道。他期待自己用心做出的料理也能令客人吃过难忘。